他是正直善滑的女歌手，他是影视剧背后的实力唱将，在星火中唱出生命的河。完美声线的背后是他坚强的抗癌故事，他直到生命的终点依然捐出宝贵器官，带给我们满满的正能量。2015年1月17号傍晚，在成都爱迪眼科医院的门口和走廊里，聚集了上百名媒体和热心市民。他们要见证和守候的是一场生命的接力。深圳33岁的女歌手姚贝娜与一名素昧平生的亮山小伙的生命，将在这里产生交集。现在时间是1月17号下午的16点，那么距离姚贝娜去世还不到24个小时。姚晓明博士呢将带着姚贝娜全家人的最后的生命的嘱托，要前往成都做另外一场的眼角膜移植手术。我们生命源的记者也将跟随姚晓明医生一起前往成都，记录下这整个过程。通往机场停车场这不到1公里的路程，众多姚贝娜的歌迷手捧她的巨幅画像和蜡烛一路同行，人群中不时传来轻轻的抽泣声。患者已经做好了最有手术前的所有哎，那个歌你写的吗？讲一到了之后马上开始来。我们刚刚是0点，就是24点做完的，做完了以后，我就说，贝娜用自己的光明在迎接着你新的一天的。就在救护车载着角膜一路疾行的路上，负责此次捐献的姚晓明医生意外地接到了姚贝娜父亲姚峰从深圳打来的电话。放心，我一定把这个手术做了。这个受益人是这个孩子，23岁，是个大学生嘛。这个事儿也很感动，全家感动，就是也希望在身后捐献角膜。哎，所以这个就是贝娜这个感染的力量。好，你多保重啊。晚上8点，数以百计的各路媒体和大批歌迷聚集在成都爱迪眼科医院门口，他们将要见证这一场震撼人心的生命接力。
躺在手术台上的小东刚刚大学毕业，如今在成都工作。他所患的眼疾学名叫双眼圆锥角膜，这是一种先天性疾病，随着时间推移，小董视力越来越低，接近失明。连我现在长什么样他都不知道了，所以我也感到很心疼。手术进行的异常顺利，姚贝娜如水晶般晶莹剔透的角膜被小心翼翼地取出来。在手术室内所有人的注视下，这只角膜带着爱和喜悦，非常顺利。到现在为止，姚贝娜大学毕业以后很顺利地进入了部队文工团，很多人羡慕我，我父母亲也觉得脸上有光，可我心底真正羡慕的是那些在音乐节上个性张扬的流行歌手。我甚至梦想有一天可以不化妆不做造型，在舞台上为大家歌唱。独闯歌坛之后，姚贝娜拥有了更广阔的音乐天地。2013年夏天，她在中国好声音的舞台上大放异彩。一首《也许明天》释放出他身体深处积蓄已久的真实呐喊。这次参赛对于已是青歌赛冠军的姚贝娜来说，需要超乎常人的勇气。你好，这么瘦的一个女孩子爆发力这么强，我转身我就是听到生命，就是用生命在唱歌，然后有打动。你好像里面词有改，对，我在强调我的明天。这个用生命歌唱的女子不仅让四位导师为之倾倒，她坚韧的生命故事更是打动了无数人。之前会受到一些病痛的折磨，化疗期间会有很长一段时间呢是只能躺着，因为一点劲儿都没有身上，我每分钟都基本上会吐。后来我就脾气也不好，因为不舒服嘛。我妈自己就说她其实在那个去厕所其实哭了好几次，但我自己不知道，她是这次好声音之后才跟我讲的。对，就是参加好声音以后。2011年4月，
辛苦那首歌非常的棒，我觉得对是难得的一个作品。怎么说，就是它的描述又很贴切，然后又很深入，不光是适合那个时候的姚贝娜，也适合现在的我，可能也适合未来的我，最重要是适合周围的所有人。心火是2013年与癌症抗争胜利的姚贝娜发行的专辑二分之一的我的主打歌曲。歌曲以自白式的描摹刻画出姚贝娜对于过去的不屈服和对未来的自信态度。贝娜正在用浴火重生的姿态迎接崭新的未来。觉得自己升华了，这应该说是各方面觉得自己长大了，成熟了。让我们全场的朋友共同倒数，三、二、一。作为国内首个公开乳癌经历的艺人，2013年9月，在他32岁生日的那天，姚贝娜出席了粉红丝带乳腺癌防治运动，粉红庆典成为最具说服力的明星代言人。此刻相当激动，因为第一次看自己这个样子，然后我觉得很美丽。在他拍摄的这组公益写真照中，自信的微笑，健康的体态，无不传达出贝娜乐观向上的人生态度。正如他说，这道疤是我独有的粉红勋章。就是这样，人的这个抗压能力，还有人的这个突然爆发的能力，其实就像我说的小宇宙嘛，挺强大的。就是休养好以后呢，我就很快的去投入工作，也就是其实是半年的时间，我就去上舞台唱歌。我觉得那个时候每一场唱，每一场演出，我感觉都是一种感恩的态度，就觉得不容易，我还能这么样去唱，真的不容易。2011年10月，姚贝娜结束化疗，康复出院，犹如凤凰涅槃。从此，贝娜在演艺道路上越走越远。她先后为电视剧《甄嬛传》、电影《一九四二》演唱主题曲。同时还推出个人专辑《姚贝娜小头发》，一时间好评如潮。直到2013年，贝娜站在了《中国好声音》第二季的舞台上。它有一种魔力，我应该是属于那样的舞台，我向往的也是那样的舞台。我是一个人，望着一个外的你。大病初愈的3年里，贝娜内心那个被禁锢的小宇宙又重新迸发，音乐事业实现了破茧成蝶的蜕变。但不幸的是，病魔再次向这个顽强的女孩子无情袭来。2014年10月，姚贝娜在录制嗨歌节目时当场咳嗽，但彩排时边咳边唱的姚贝娜还是坚持带病完成表演，
并将歌曲演绎得大气唯美。11月27号，姚贝娜在微博上透露自己躺了将近一个月，肺部生病等消息。自此后，她便消失在大众的视野里。12月23日，嗨歌年度盛典争夺赛的七位歌手中，唯独姚贝娜没有现身。创作人孙嫣然将姚贝娜写给她的信公之于众。因为最近的身体原因，我不能到现场和你们一起演唱《鱼》这首歌。在我生病休息的这段时间，这首歌也时常伴随着我。其实经历过重创的姚贝娜身体状态一直都不是特别好，终于在去年底的时候健康拉响警报。2014年底，经医院诊断，姚贝娜的癌症复发，且癌细胞已经转移到脑部和肺部。但是这个坚强的姑娘却在肉体极度痛苦的情况下做出了一个常人无法想象的决定。他想不明白，他说贝娜快不行了，请你帮个忙，把角膜就捐出来。进入重症监护室后，姚贝娜的情况每况愈下，已经处于昏迷状态。见此情形，1月9号，贝娜的父亲姚峰代表女儿在器官捐献志愿书上郑重地签了字。他说这样，那小龙博士，拜托你，你再还有没有再拿两张，等到我们百年以后去陪他。再捐出来吧，他说女儿捐了800，妈妈也不能落后。说我们两个拥抱在一块，哭一下。2015年1月16号下午16:55，姚贝娜终于癌症复发，医治无效，在北大医院黯然离世，终年33岁。去世前3天，他还没有插管。当时我就去看他，他就只戴了一个氧气面罩。后来我就看了一下，说我就带了一个检查仪器去，就是手持的裂隙灯。我看了以后，我说角膜还行。我就问了那个值班的医生护士，他说他有时候眼睛就闭过。我说你这样吧，你就用你湿的纱布给他盖上，就保护他。我要不然他的心愿完成不了，是吧？然后我就想走之前，给他讲讲话呗。我就心里就隐约觉得可能跟他最后一次通话，最后一次跟他对话。他还有意识吗？啊，他就隐隐约约就模模糊糊那样。我说贝娜，他眼睛就慢慢的抬起来。我说我是姚叔叔。点头。好像这个口渴。后来我就给他护士喂水。我当时喂水的时候，就想跟他最后一次父子他了。歌手姚贝娜的遗体告别会将于1月20号上午在深圳市殡仪馆大礼堂举行。明天，她的家人、医护人员、生前好友以及热爱她的歌迷们，将在凛冽寒风中送贝娜最后一程。
生命像河，分秒流逝，也像河，生生不息。所有听到姚贝娜歌声的人都会证明，这世界，它曾来过。